上尾来看台北市的选情，台北市前副市长黄珊珊今日是正式宣布参选台北市长。伫咧黄珊珊的记者会现场，阁有国民党的里长甲斗赞声。面对这款情形，国民党的蒋万安是讲，家己会对政见这方面落去拍拼，提出运动方面的政见，讲要甲台北市打造做健康城市。也若是民进党的陈时中是提出主体政见，讲要降低社会主体租金，加发租金的补助。选举需要家母带家仔囝，2倍1透早，一定民众党台北市议员参选的家仔囝，就紧甲竞选扛棒换掉，因为因的家母27是台北市副市长的黄珊珊，总算是正式宣布参选台北市长。有句成语叫做“姗姗来迟”，其实我只是最晚宣布，但我相信，在众多的候选人当中，我是最早准备的最充分的人。到副市长辞掉了后，黄珊珊连夜召开参选记者会。虽然以无党籍参选，民众党家仔囝加党主席台北市长郭文哲都出席为黄珊珊赞声。竞选团队统计，有93个台北市的里长讲要来支持，其中嘛有国民党的里长。你的道路是家己行，我既然决定啊，党中央要对我讲，我安尼生要甲我开除我的党籍。这不是我的考量，但是我真尊重中国国民党因的制度，这不是我人生的考量中间。针对国民党的里长公开支持黄珊珊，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是希望大家莫想伤多。我想我们在选举过程不需要有太多的联想，也不要有太多政治跟选票的算计，我们就是提出好的牛肉、好的政策愿景，争取最多市民的支持，这就是我们的目标。整个台北都是我的运动场。蒋万安2倍提出伊的运动政见，希望透过免费体检加接点活动，提供诱因，予台北市民做伙来运动。同一天，陈时中提出伊的主体政见，希望将即马社会主体的租金降低10%，嘛，予户口伫台北的厝卡，逐个月加补贴1500块。增加钱当然是会撒币，但是呢，基本上对于年轻人，我们少一些币。那他会在社会有消费这样的一个经济循环，不但对年轻人好，对社会的经济也有帮助。年底选举剩无90天，台北3卡都是愈来愈竞争。记者林书豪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